嘉义县和县内十七间亲子旅游特色业者合作，公布嘉义县十五种亲子的生活。七月底到九月底期间，总共2800组优惠体验价，民众只要开100块还是200块，就能体验到三倍价的旅程；开300、500，就能坐船啊到外山顶洲来耍。那这个金童奖啊，我们就希望透过嘉义的一些厂商啊，大家一起合作，那特别为小朋友设计一些游程啊，包括环境教育。那我们希望透过这些所谓嘉义县的观光旅游业者大家共同合作。那为我们的所有的小朋友来做服务，那所以嘉义县文化观光局特别推出这样的游程，那我们也希望所有的家长能够参考这些游程，那一起到嘉义来玩，那一起来使用振兴消费券，那使用振兴消费券有抽汽车得大奖的机会，那最后一个抽奖日期是在10月14号，那我们希望大家在这之前，那上网登录，只要消费满1元以上。就有机会得汽车大奖。馆长王章良热情邀请，逐礼拜六礼拜，各地烦恼唔知要带囡仔去对耍的爸爸妈妈，嘉义县是亲子旅游上好的选择。只要来嘉义，行程免烦恼。规划当中，佮另外搭配动态、静态的体验，让囡仔当一边耍，佮一边学，感受到学习的趣味。大阳新闻黄佩仪采访报道。